今天也要为大家分享到的呢是 EIU 啊，这呢是经济学人下属的一个智库对于现在全球10大风险的评估。未来的一段时间，全球最有可能发生危险的是哪一些事件呢？我们也请导播放一上这一张图。那么在这张图中啊，我们可以看到经济学智库把下一阶段啊全球可能会出现的风险分成了4个类型。大家在屏幕上看到比较深的蓝色啊，这个是政治类的风险啊，比较深的红色，这个呢是军事类的风险，黄色是经济类的风险。而这个浅蓝色呢是环境类的风险。我们先说环境，环境类的风险主要有2级而且呢主要可能出现的地方，我们看到箭头指向撒哈拉以南的非洲。第一呢是极端天气，第二呢是乌克兰战争可能会引发的问题是什么呢？可能会引发饥荒问题，这呢是环境方面的一个重大的危机之点。我们再看政治方面，政治方面可能会出现哪些问题呢？如果是按照经济学人的智库评估，主要有2大点。第一是欧洲遇到的能源危机可能会导致政治上的洗牌和混乱。第二呢，就是高通胀环境下，可能呢让一些国家国债出现问题，导致大范围的社会不稳定。我们再说经济上，经济学人评价了是4点全球可能出现的危机。第一呢是中国和西方联盟之间可能出现的关系恶化。第二呢是高利率环境可能会导致全球经济衰退。第三呢是新的我们叫做病毒的变种。第4点呢是中国重新施加跟病毒相关的限制。这些点是有可能在2023年我们说经过几年疫情之后经济复苏期间导致进一步的经济不确定性的重要因素。而说到军事因素，主要有3大方面。第一是乌克兰战争变成全球纷争，第二呢是出现更多的网络战争，第三呢是中国和台湾之间可能出现某一种擦枪走火。经济学人呢是把这10大危机按照4个方面进行了分裂其实在我看来，所有的危机就是2点。第一是中国和世界可能出现的问题，第二是俄乌战争可能出现的进一步的升级和争端过去的这1年，基本我们的所有话题也就是围着这2方面展开的。那我请何明先生简单点评几句，对于经济学人所评出的这10大危机可能出现的情况，你有一个什么样的感知？我觉得这等东西都是应付式的文章每一年到了这个新年之际，大家都说10大危机、几大危机没有几个人出来讲一讲你过去的危机有没有预测准确这就是社会科学新闻最艰难的一个事情，就是我们对过去的事情都可以讲得头头是道，对未来的事情呢都不敢来。未来1年之后再来印证对不对其实未来1年我们还刚刚开始，根本不知道未来会发生什么样的一种突发事件。那请问他们在这个去年的年初有没有预测到这个俄乌战争呢？那请问3年以前他们有没有预测到这场疫情对全世界有这么大的一个冲击呢？但是呢，这个经济学人仍然是值得我们尊重的一个媒体，而且他们的这个智库发表的一些报告我觉得整体来讲还是很值得我们思考的。当然，经济学人在俄乌战争中间的偏见浅薄和挑拨那么和英国的这么一个角色好像是很一致，是会引起我对经济学人的这种智库的怀疑那么我讲到这个俄乌战争呢，我觉得除非是这个西方疯了，除非是普京呢也疯了否则的话，俄乌战争还是停留在一个局限的范围之内因为他们所争执的问题基本上是局限于在俄罗斯、乌克兰之间，并不是像西方所夸张的那样，好像是一个意识形态的一个大的一个战争，也不像普京所吹牛的那样，好像是俄罗斯又重新又复兴了。你就想一想，俄罗斯现在还是世界上国土面积最大的一个国家之一吧，好像还是最大的。那么你能够把这么大的面积能够弄好就不错了，你何必还去抢占一个乌克兰的一个合法的领土呢？你跟乌克兰这个领土，你可以通过谈判来这个解决。你在21世纪再通过战争来解决，实在是没办法叫人这个接受。但是站在西方的角度来讲，尤其是欧洲的这些国家基本上从1战、2战以来，就是欧洲国家还是没有洗好的这个教训，就是喜欢打群架，喜欢乱来。
如果你们看一看最近新拍摄的这个电影呢，叫《西西无战事》。你在《西西无战事》里面看到不仅是战争的残酷啊，你更看到的是，实际上所谓的战争就是这些无聊的政客们，他们就是为了自己的脸面，或者是为了自己的吹牛啊，不惜牺牲这个战士的这个生命。俄乌战争到了今天，有的人说我们胜利了啊，对方怎么样，有人说怎么样，实际上真正令人悲痛的是几十万这样的年轻的生命，无论是俄罗斯的还是乌克兰的，甚至还有乌克兰的很多的普通老百姓就死在这个战争中间。但是政客们干什么呢？政客们就在这些这些牺牲的生命之上去唱他们的战歌。但是我们谁都清楚，今天的俄乌战争能够搅动世界的能力已经没有了，他们只是在一个区域的范围之内白白牺牲这些生命而已。所以我期待到2023年是俄乌战争一个停火或者是僵持，至少不要升级下去的这么一个期待。如果继续升级下去的话，简直是无法想象的事情。好，谢谢和平先生，咱们你快言快语，咱们得继续下一个话题。我还要讲一下中国和西方的这个矛盾和冲突的问题。我认为也不是今年真正的这个冲突，绝大多数的西方国家包括中国在内，即使在经济贸易上面进行合作，几乎是一个不可逆转的一个趋势。那至于政客们喊喊叫叫是可能的，但是这种政客们的喊喊叫叫和真正的这个现实之间，我认为是非常大的距离。所以你不要轻易就被这个媒体所迷惑，什么今天这个怎么样，明天这个怎么样，脱钩什么重塑供应链你真正重塑根本不是1年2年的事情，这个非常漫长的过程。更重要的是，你到哪里去寻找像美国这样一个高消费的一个市场，你到哪里去寻找一个不可替代的这样一个制造业的一个国家，几乎是不可能的。所以我觉得这些话题基本上都是政客们的考水多过现实。说到预测这个话题纽约时报之前有一位记者叫 Nate Silver， 后来自己出来自己成立了一个预测公司他曾经写过一本书叫做《预测》，我记得非常清楚，就是《预测》这本书里面告诉我们一个最真实的一个道理，就是预测基本上就是猜的科学，基本上没有什么真正意义上的预测对错而言如果你想让自己的这个预测的这个 record 长期长胜不败，有几个技巧。第一呢，就是永远只预测虚的框的，不预测细节，因为细节是很容易被证伪的你呢预测一些大趋势好和坏，反正好和坏没有一个评价标准嘛，那总是能够对一对的。第二呢，就是你预测正向和反向都可以，但是你一定不要给自己的预测加一个截止时间。你如果预测明天股市会怎么样，大家一下就看得到明天股市会怎么样，但你说中国股市好，中国股市不好，近期远期中国股市一定会出现上升，也一定会出现下降，所以呢你一定能够找到你预测正确的理由。第三点就是什么呢？当你对自己的预测其实没有把握的时候呢，就给自己的预测包装。用什么样的情况包装呢？就是用理论包装，大家看不懂的词来包装。这样呢，即使你的预测没有什么道理，大家仍然看上去觉得很深奥似乎呢是大有可循。这就让我们想到了近期和平先生和另外一位我们节目常驻的嘉宾冯胜平先生对于博弈论的一场讨论，有关于博弈论到底是不是能够用在社会科学里面。这个事儿说白了这个我自己听你们讨论这个话题，我还是有点惊讶的，因为我从来没有想到有人会用博弈论来预测马云会不会回国我也不知道这个背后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形。